大家好，我是威朗。那今天的天气非常好哦，那我就运用因为我今天是研习，那我就运用这个中午的时间呢，来去做这个秘境探险。因为这个秘境探险非常的平易近人哦，然后刚好在我上课的地方的附近。那这个行程大概来回大概半小时左右这样。那这个瀑布的名字呢，它叫树湖瀑布哦。那瀑布呢，它有另外一个特别景色，比瀑布还要有名，就是樱花哦。樱花季节的时候，这边开满了整片山的樱花，所以很多人会来这边赏樱哦。但是因为我是走这个秘境路线的，所以就把这个来主要拍这个秘境那个树湖瀑布这样。那这边呢，就是转进去树湖的一个入口，瀑布樱花步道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往上冲吧，去看这个瀑布长什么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到森林哦，然后从这个平路开上来，大概10分钟哦，走这个产业道路。那如果在樱花季的时候，这个车是不能上来，因为这边是那个赏樱的步道哦。那现在不是樱花季，我要拍那个瀑布哦，所以呢，我就可以把车直接开上来。然后刚才那个大哥有说可以把我车开上来哦。那现在我们车停在这里，这个木板的旁边哦。那我们现在就要走这个步道，大概320公尺就会到这个树湖瀑布了哈。那我们现在出发吧。好，那我们在去这个瀑布的这个路途中呢，介绍一下这边的地理环境。那这个树湖瀑布呢，它是在寿丰乡的丰田那个树湖村哦。那这个树湖村呢，它的这个山呢，它的以前名字叫老脑山哦。那这个老脑山呢，在1932年的时候，有一个日本的探勘家呢，发现这边这个台湾玉，它叫做公园墩。那发现之后呢，这边就开始在开采这个台湾玉哦。那这个台湾玉呢，又称为台湾软石，可以做很多玉器啊，跟一些这个商品。所以呢，这边呢就很多人来这边开采哦。那等一下我们走的这条路呢，也是以前的山老鼠啊，他们去采这个玉石的一个道路哈。那现在就被开成一个去看瀑布的一个山路。那为什么不能开车上来呢？就是这样。感觉快到了，耶！看到了，树湖瀑布。好，穿过重重的障碍，树湖瀑布就在后方啦。有。哇！好，那我们花了大概从开车10分钟，走路5分钟，大概15分钟就可以到这个树湖瀑布啊，又称老山瀑布。那这瀑布呢，它有2个
两个瀑哦，一个是比较大的主要瀑，一个是支流哦，在这里，这个是主要的，然后这个是支流。好，那如果有台风啊或者下大雨的话，这两个瀑布可能会变得更大哦。那现在我们就去泡水啊。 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跟这个后方的树部说再见哦，因为等一下我下午还有研习，所以呢，我就利用这个中午吃饭的时间呢，跑来拍这个花莲的秘境小瀑布哦，树湖瀑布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沿路回去了，那我们就跟他说再见吧。 好，那我们经过5分钟呢，又回到这个停车的地方哦。它这个步道的距离只有320，然后就是一直往陡上这样，就会抵达这个树瀑布。那这个树村呢，以前就是因为这个日本人发现这个台湾玉、丰田玉哈，所以呢，才这边盖了很多一些日本的那个住宅。那住宅的附近呢，就是这种的樱花，所以下次来的时候，樱花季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来这边看这个樱花。那这边有很多不同的种类啊，像吉野樱啊、山樱花，那么很多樱花这样。那樱花看完之后呢，也可以慢慢的走上去看这个树瀑布，是一个非常轻松的一个健行步道。然后你可以走我刚才走这个山路下去呢，体验这个瀑布的那个凉风跟这个河水的清凉感哦。那这个瀑布非常的简单，那有来到这个寿丰哦树湖哦这地方呢，就可以来看这个树湖的樱花跟树湖的瀑布哦。好。 那我们的秘境探险到这边结束之前呢，请大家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。我们下个秘境见，拜拜。